每代奉烈嘅防水社团利用外事义工嘅金融政府税钱，苗栗政府罗上秋同研究局嚟合作，推出节市万向嘅行动方案，鼓励调价天数合作到期嘅义工。離開台灣前呢，進行銀行嘅政府結清，上市本防水社團拿來做4000公頃。也今日對詐騙案例會，苗栗縣警方統計，今年1到5月內就有382件，認真檢查到詐欺無就係違反4000防治法，本年裁處各嘅案件。參與本年上唔到嘅係，其中大概有16%係歸屬銀行政府。進一步追查發現，今年大概有60%係合法義工，合用萬內離開台灣，同銀行政府轉賣本犯罪集團。移工在返鄉前會將販賣或交付金融賬戶給詐騙集團，已成為詐騙案件的破口。為到外防義工政府變做4000嘅公期，苗栗縣警察局同縣政府路長處綜合催通，結識萬向行通方案，鼓勵做調解者、天數同到期嘅義工來結清金融政府，下個表用應對既有經驗分享諷刺經驗。希望他們在回鄉之前把賬戶結束掉，然後如果再度回來的時候，如果需要辦理賬戶，我想那也不需要太多的時間，甚至如果移工有怨言那一天的工資，我想縣府來編列預算來給付，我覺得都還划算他在他的家鄉裡面，他也不用繳任何的一個所謂的一個人頭費，都是由我們來幫他支付。到了這邊台灣的時候，任何的一個支付也都是我們。那當然他要離境，12年到的時候要離境的時候，那我們也是一條龍的幫他服務到上飛機為止。結識萬向封關，經過勞資雙方打合，由從結天數合用萬嘅義工來聽結清政府。義工離開台灣過後嘅退稅無就歸其他嘅款項，係在個場從結非專業嘅無國銀行政府。義工將唔會將提款卡交本啲台灣嘅朋友兩退稅，變做嚟犯罪社團訴求嘅目標。客新聞用言諾苗栗報道。